今天给朋友做了一个好吃又健康、没有科技狠活的脆皮烤肠。点不点红心不重要，吃起来健康才重要。能再点点红心，那就非常感谢啦。首先准备6斤1肥9瘦的肉，清洗干净，肥瘦的分开切成小块，瘦肉搅成颗粒，吃起来口感好。把肥肉放在绞肉机里边，给它搅一下，搅成肉泥。肥肉搅成这样细腻的肉泥，吃起来口感好。把2种肉给它倒在一起。准备400克的冰水，1袋畅之味的香肠调料，有5种口味的，我今天用的是台湾风味的。把调料直接倒在水里。100克的淀粉，加点红曲米粉，这是调色不调味的。把它搅拌均匀，倒在肉馅里。家里面有和面机的，咱们就用和面机，解放双手哈。没有和面机，咱们直接用筷子顺一个方向把它搅打上劲儿就行。没有和面机的，你就像我这样用筷子顺着一个方向把它搅打上劲儿，再用筷子挑起来这样摔一下，搅上劲儿了，像这样挑起来不掉了就可以了。肉放在一边给它腌一会儿，然后咱们现在开始洗肠衣，我用的是这款猪肠衣。猪肠衣自然的原色，粗细比较均匀，倒在水里，把表面的盐洗干净，再把它兑在水龙头上冲一下，倒点白酒泡一下，去除里边的腥味异味。再像这样灌点白酒进去，让它整个过一遍。现在开始灌肠，打开灌肠器的漏斗，咱们就开始往里边装肉。把它装好了以后，用筷子这样多给它捅一下。肉装好了以后，把它轻轻往前推一下，推出一点点头，再套肠衣。这样套肠衣的时候，它比较润滑，比较好套。把肠衣的尾端打上一个结，就开始灌肠。灌烤肠的话，不要灌太满，把它灌个6、7分满就行。全部灌好了，灌了这么多，一大堆。全部做好了以后，准备一根牙签，用牙签扎孔排气。扎完孔以后啊，把它拿起来这样捏一下，理顺，让肉更均匀、更紧实一些，把空气都给它排出来。把它分成一段一段的，用线绳给它系上。全部做好了，6斤肉啊，做了这么多肠。把它挂在阴凉通风的地方去风干1晚上再煮。这样的话吃起来皮会更脆一些，也可以用吹风机吹一会儿也可以，风干到这样表皮有点干巴了就可以了。水开再上锅蒸，把这个肠都给它放进去，肠放到锅里边，关最小的火，盖上盖子。在蒸的时候可以开几次盖子，用针或者是用牙签扎孔排气。一直保持用小火蒸个30分钟就可以了。蒸好的肠啊就是这样的 ，Q 弹弹的，掰开里边满满的大肉丝、大肉粒 ，Q 弹弹的，特别好吃，跟外边卖的肠一样。咱们自己做的是纯肉的烤肠，家里边有老人、孩子的都放心吃，吃着放心。喜欢吃烤肠的家人们，你们就按我教的方法做吧，谁做谁成功，再也不用出去外面买了。